大家好，今天很高兴，我们又来到了慧命书院灵学文库，我是王生文。那今天我们再次介绍辅仁大学宗教系郑志明郑老师郑教授。那今天呢，我们所要谈论的题目，那跟前面几次都有一些衍生。今天我们要谈的是一个很重要的题目，大家要听吗？其实就叫做什么是净土啊，在佛教、道教都有净土，那什么是净土呢？我想这个题目，希望老师能帮我们解释一下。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这个还是回到我们生命的归宿，死后人的灵性到哪里去啊？那各个宗教其实最好的就是所谓的净土，净土其实是也可以说是一种中间的转介站啊。当佛教讲我们要念阿弥陀佛，那是阿弥陀佛透过我们持诵他的佛号，把我们接引到西方极乐世界去。好，我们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以后，难道我们就不要修行了吗？不是，那是一个所谓的净土，那是一个修行的场所啊，让你依照这个净土的各种因缘来成长灵性啊，得到灵性的归宿啊。那佛教呢，净土很多啊，各种佛有佛净土，各种菩萨有菩萨净土啊。那这些净土呢，都是含藏着你生前你的努力。你念阿弥陀佛，你就到阿弥陀佛去；你念药师佛，你就到药师佛去。那么同样的，你念观世音菩萨，你就到观世音菩萨的净土去。那么回到道教也是一样的，你修妈祖就到妈祖净土，你修关帝就到关帝净土。那这些净土其实都是一种符号，或者说是一种象征，只是用我们能理解的这些神佛菩萨来作为一个终极的世界。至于对于净土本身来说，它可能就是一种无形无相啊，只是有形有相，都是人透过后天的认知所赋予的啊。所以这些净土之别啊，只不过是我们来理解，或许我们前世修什么法，然后我们回归净土，那么这一世我们可能从净土回到人间。好，那么这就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了，我们到了净土，为什么还要回到人间来啊？回到人间有两种方式，一种方式呢，就是重新投胎转世啊，然后以人生的方式来进行修行。另外一种方式就是来自于净土的灵来到人间，寻找有缘人寻找跟他可以相应的人来帮他行功德啊，这就是一般我们所谓的机就是说灵机也都是这样子来的，就是说他有高灵附在身上，然后一起来努力。那高灵为什么要找人呢？那是因为如果没有人身，他根本很难显化透过人来帮他无穷的显化。那这个当然对灵来说，他可以不断的圆满自己的功德，但是对于那个被灵显上的机，他能不能也在灵的带领下而成就自己呢？那这就要看这个被神显上的这个灵，他有没有往自信去开展去开拓如果他有往自信的开展跟开拓，他可以不断的提高自己的灵性，然后也可以在灵性上跟这些高灵相应，那么彼此之间就可以相得其彰如果没有的话，那你只是这个高灵在人间显化的媒介而已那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台湾好像有很多各式各样的这种高灵来到人间显化，使得我们受到神恩的庇佑那当然是因为我们台湾是一个乐土嘛，那这些神灵也透过这样的一个乐土，他们也很乐意的用他的无穷的能量来
救护众生当然这是一种方式另外我刚才说的就是说重新投胎、重新修行，这个也是一种方式好，那么净土我们各个宗教在体认上也就不同那佛教我们可能比较著名的还是西方极乐世界。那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叫极乐就是离切人间众苦那极乐世界就是回归到另一个乐园，回归到另一个乐土那我们在这个乐土中，我们可以让灵性得到好的照顾跟成长。那道教有没有道教其实道教有不同于佛教的净土道教叫做东方常乐世界，就是太乙救苦天尊那这个是东方净土，可以说是道教净土他希望呢，就是说我们得到太乙救苦天尊的这个灵性的救持，在净土中能够好好的修行成长这种净土观也可以转换成各种不同的语言在民间信仰里面有一种净土叫做九阳观九阳观其实就是说，当我们死后，我们到另外一个净土去那个净土就类似于后天的学堂然后在那个学堂里面，我们要好好接受灵性的教导，然后呢，也像这个学堂的考试一样，我们也有一关一关的进阶然后当你一关一关的进阶的时候，当你的灵性通过了这样的学堂的考验也可以不断的成长而达到最高那这个部分呢，就是这个民间的说法民间也有很多种不同的说法，发展出许多各种不同的净土那么现在最常见的比如说台湾的灵机的发展，他们比较强调无极天，那这个当然也受到道教的影响道教有三天说或者我们讲三清天，那这个是有这个三个至尊太上老君、元始天尊跟灵宝天尊各有天，那这个也可以发展出各种不同的宇宙论或者各种不同的宇宙天，所以在灵机里面他们也有新的三天说，比如说无极天、太极天跟黄极天那尤其他们很多的应该就是这个神坛或者神庙，他们号称他们的灵是来自于无极界那就是无极天来的灵然后也有来自于太极天的灵，也有来自于黄极天的灵这个当然这也是一个灵性来源的一种说法那这个说法当然只是在说明灵性的归属这样的一个说法就带动了台湾在这样的一种灵学信仰下形成了一个我们能不能找到我们原乡之灵这个就等于说我们可能来自于各自的净土，那我们可不可以知道我们的净土在哪里，然后我们可不可以回归净土那这个净土其实在民间信仰里又可以称之为叫灵山，而这个灵山呢就发展出台湾灵机社会所谓的惠灵山就是我们能不能跟我们原籍的灵山相会，然后透过这个相会来源源不断的扩展我们灵性的生命所以这个惠灵的背后其实含藏的就是我能不能不断的提升我自己的灵性，达到一个最高的终极的存在这个最高的终极就是我们讲的这个终极所以宗教都是要去面对终极而这种终极的存在，我们怎么样去透过生命的体验去达成呢这个在佛教里面可能就叫证得涅槃吧，但是怎么样去证得涅槃，那我们达到那个终极的境界，那这个当然也可以是每个宗教在生命的提升之中大家共同追求的目标那听了老师这一番话之后呢，我们大概知道在净土的分类上面呢在佛教有西方极乐世界，那道教有东方的长乐宫，那太乙救苦天尊跟
这个我们说台湾民间宗教也有灵山，也有像这样的净土。那可是呢，在一般的普罗大众来讲呢，我想请问老师一下，难道说真的像佛教所说的，我念一声阿弥陀佛，我常常念阿弥陀佛，我就可以到净土了吗？那在道教来讲，我是不是真的我只念太乙救苦天尊，我就可以到净土？还是我只要去会灵山，我就可以到净土？那需要哪些的修行，或者哪些的建议，我们才真正的走到一条正确的道路？这个其实佛教讲佛法，佛陀就是希望透过他的教法，帮助众生都可以得到灵性的终极归宿啊。但是佛陀的教法很多啊，我们有84000法，所以因此啊，就到了末法时代，我们就形成了许多的方便法门。什么叫做方便法门啊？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依各自的方便，找到一个跟我们相应的方式，然后以这种相应的方式，让我们也可以得到这种生命的终极解脱。好，那这个时候，在佛教的各种方便法门里面，有一种就是声音相应法。所谓声音相应法，就是说我们可不可以透过声音的持诵，让我们经由声音就可以进入到那个神圣的话语或者神圣的境界之中，这个就是一种声音的这种相应啊。好，那各种念佛法门啊，其实它也就是一种方便法，也就是透过你的念佛，当你透过佛号，你就可以跟那个你念的佛相应。佛呢，它又有无比的宏愿像这个阿弥陀佛有48大愿，那你就可以趁着他的愿力，你念着他，在声音的轰诵中，你就进入到他的神圣感召跟体验里面那这种轰诵的能量，就可以具有着一种生命不断的自我提升，以及生命的不断的自我成长。对，听老师这个解释之后呢，当然你要到净土呢，当然要有自我身心灵的成长，那这样呢才会到各方净土。那我想再问一下老师，因为我知道老师是在台湾民间宗教的是一个专门的学者，跟很有名的一位实地考察跟论述的一个专家。那在民间宗教来讲，我们所谓的净土就不外乎是灵山了。那灵山这个派别呢，在台湾来讲就是就是九天娘娘，或者说金木娘娘像这一类。那是不是老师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因为这个是一个比较接地气，我们说在大陆来讲是接地气那是比较是很多人都知道的一个。那是不是？可是大家有时候也会有点畏惧。说我们要跑灵山，是不是会灵动？那是不是会被邪魔入侵？那总是还是会有一些这个以讹传讹，会有一些不好的说法。那是不是老师可以帮我们用学理上，或者说来帮我们阐述一下这个派门的这个修行的方式？山是一个象征那这个道教也有这个福地这个就说山，它是一个神圣的这个象征。那佛教当然也有讲山头灵鹫山那发展出各种佛教的神圣之山。那这个基督宗教也有西来山那么道教有洞天福地也有各式各样的这种神圣之山所以山其实也就代表着一种生命的源头那在孔子那边也有说这个仁者要山，智者要水。那么山水也代表着一种神圣力量的象征。那这个我们在民间信仰里面讲灵当然也就是我们讲的灵魂或者讲灵性那么灵魂灵性也就代表一种生命的源头。那么生命从哪里来，而将要归回哪里？那这个时候就有所谓的灵山的概念。你从灵山来，你要回归灵山那只不过就是每个人的体验不同
因此山就有很多种这个就形成了各种宇宙观所以我刚才讲的无极天、太极天、环极天，那也就是3种天地，也就是3种宇宙那其实如果这么讲，那么宇宙无穷无尽，因此这种灵言也就无穷无尽每个人怎么样去找到相应于你生命的灵言，而让你的灵能够真正的得到成就，而可以得到终极的解脱，这当然也是人来到人间在修行的过程中的渴望跟追求那问题是这样的渴望跟追求在现实情境里面能够得到实现吗那这个当然这就必须要回到各自的因缘我想每个人的这个本山都可以跟你是相应的，但是你怎么样能够透过相应而得到一种回归这就是我讲的和缘共振，缘分是可能是几百年都已经安排好了所以缘本来在那里，那和缘就是每个人寻找跟自己相应的缘那这种相应的缘当然怎么样和可能各自都有不同当然也可能跟各自的品性有关，或者跟你各自的人格修情操也有关所以合不合或者是什么时候合，或者能够恰当的时间能够相合，这个我们当然也随顺因缘不过最重要的可能还是共振。所谓的共振就是你透过你自己生命能量的开发来跟宇宙本源之间共振相应，那这个才是每一个宗教在谈生命修持的时候，它最终要去相应跟相合的。只是在这个过程中，说真的，我们可能会有很多各式各样的考验这些考验在民间宗教来讲，可能可以就叫做模考为什么叫做模考呢？我们最好的是相应于神，神代表的终极的言善，但是当我们不能完全达到一个终极的言善的时候，我们就可能会有各式各样的模考魔其实就讲妖魔鬼怪，而妖魔鬼怪其实就是各种不言善的力量，而各种不言善的力量可能就成为一种阻碍我们朝向言善方向的一些阻力所以我们可能要去分辨神魔之间的差异那这种神魔之间的差异又怎么去分辨呢？还是回到善恶，回到人性的根源处，甚至照见你本心之中还有没有各种的瑕疵或贪念。如果你还有瑕疵跟贪念，那么各式各样的考验就可能随之而来那这个就是或者我们可以说是人性的迷失那如果你缺乏强而有力的自省的能力的时候，那这种人性的迷失无所不在。所以《西游记》里面为什么唐三藏取经会经历了81难呢？这81难其实象征的就是生命成长中的无穷无尽的苦难跟考验那成长的过程中，如果你的心性没办法很清楚的把抓跟体验的时候，你很可能就掉落在各种心性不良而带来的各种后果所以因此各种的考验也就必然是存在的那尤其在现实生活之中，家家都有本难念的经也就是说在现实的生活中，你不如意者10之8九，如意者只有1、2，而那个1、2的如意可能也要接受各种考验所以当你回到生命的这个我们讲心性的根源处的时候，那么无法相应于根源所带来的各种考验，也必然的就随中而来
这也就是民间信仰所讲的当你要回归灵山的时候那所带来的各种考验，你也是要回到那个心性的源头处，去从根源处去化解，去处理。谢谢老师。那当然，刚刚这个听了老师刚刚一番的讲解呢，当然老师刚刚还提到了一件事，就是鸡也就是巫那像这个呢，我想请问老师一下在这个社会上面当然我说一句笑话，就是在景气不好的时候，在这个大时代的环境如果不太好的时候，什么行业最好呢？就是你到公庙去问事，去求心灵的安慰。那我想请问一下，老师可不可以帮我们解释一下鸡这个我们说的灵鸡我们说的这个鸡生，那它是怎么样的一个行为？还有老师怎么看这个？用学术的理论，从学术的眼睛来看这个鸡生灵鸡这一方面。这个事实上有神话的来源在古书里面记载的绝地天通神话，就是人跟神本来是可以直接往来的但是后来因为这个人神没有分际，那么上帝就把这种通道把它断绝了。从此人归人，神归神，互不往来。但是这互不往来也使得人的灵性缺乏的来自于神的灵性的护卫，所以因此人就变成要自己承担自己的苦难。好，这时候上天有好生之德，上帝特别去选任一些具有着特殊灵感的人，能够把神的意思传达给人，把人的请示传达给神，这样的话，人神就可以透过巫来进一步的交流跟沟通。好，那同样的，这个巫当然发展到现在，我们台湾这个寺庙神坛特别多，而且也经常有各式各样的这种神人沟通的这种巫术仪式这种巫术仪式一般我们称之为办事，或者一般称之为祭祀祭谁？是谁来祭祀呢？是神。神好生之德，不忍众生苦难，所以愿意选择鸡生来为他服务，来化解各种苦难。那这个是一个来自于神的慈悲心就是说他的慈悲，企图的去想要化解人间的苦难，这就是一般我们所谓的救度但是神，我们要去反思的是，神为什么要经由这个显化来救度众生呢？当然这有一个前提就众生也都是善的，因此神不忍众生在苦难中无法自救，所以提供他救度的各种力量。但是众生呢？众生是什么事都仰赖神来救度呢？还是要靠自己的力量来自我救度呢？当苦难时，由神来救度；但是当我们能够自力救济的时候，当然我们由自力来救度这就有所谓的自度跟神度那神度其实也就他度啦，透过他在的那个超越的力量来帮助我们化解生存的困顿。但是真正的目标是要达到自度，自救，就是每个人透过神来回归自己的心性，透过神来开发自己本质以道相通的灵性，也就是每个人的灵性本来就是可以回到道的位阶上，每个人的灵性都可以回到那个终极超越的位阶上。因此这些灵媒都只是一个过渡的角色，其实是要唤醒每个人灵性的最终的超越自在，而透过自力来完成终极的目标。听了老师这一席话之后呢，我想大家应该知道老师对于台湾民间宗教呢有很深的认识。
那或许在下面的这个课程中呢，这个专题上会有更多的叙述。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想做一个最后的一个问题，那就是我所领悟到的就是任何的事情，其实这个心中呢自有所谓的光明灯啊。其实就跟老师是一样的，就是任何的事情还是要自救自助，然后当然再靠神明的帮忙，那或许呢才能更快到达这个净土啊或其他的地方。那所以我也希望最后的时间，请老师呢勉励鼓励一下在座的听众，那如何到达净土？在传统的信仰里，我们人真的还是比较仰赖于神，希望神发挥他的力量来帮助我们度过各种苦难。因此，在我们的民俗生活里面，我们到了岁末，现在已经到了岁末，岁末的时候我们会到庙里去点光明灯，会到庙里去安太岁。点光明灯、安太岁，其实是跟北斗七星的信仰有关。我们希望透过北斗星的这个能量来充实我们的生命的元神，让我们能够度过各种难关所以这个点光明灯、安太岁都有这个意思尤其是安太岁，我们每年都有一个冲换的这个星斗之神那我们能不能透过仪式来让我们避开的这些冲换能够得到安顿？那点光明灯就是说，我们能不能透过点灯来发挥我们的生命的能量？那我们要问灯在哪里？谁来点？我们不是点在庙里面，而是我们点在每一个人的心中的一盏灯，点开我们自己的智慧门，这个其实才是最重要的。因此，所谓的这个神助，那重点还是建立在自助上，或许说自助而后神助，自助而后天助那个自助还是要回到生命的源头上去寻找我们生命的灵源。那我们生命的灵源在哪里呢？虽然我们已经讲了好几个单元了，但是我们对于生命的灵源，还有我们怎么样透过智力去成就生命的灵源，然后去化解存在的困厄从他力的神助转向智力的自助这些都必须要我们共同来努力，共同来成就。好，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那我们再次谢谢郑老师帮我们的提携，那谢谢郑老师。